you cannot see me. Cucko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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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ook down here. Follow my voice and look this way. Among the stars in the sky, our planet is flying by, shooting in the dark of night, traveling the universe. Cucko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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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ere I am. But you cannot see me. Cucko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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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ook my way. Listen to what I have to say. 我的杯子怎么空了？奥利，是你喝了我的水吗？ 奥利，你在干嘛？你没看见我在航海吗？如果你愿意，我带你到亚马逊去。亚马逊是什么？是地球上最美丽的河流。好极了，这样我就可以拿点水回来。等我一会儿，我要和你一块儿去。啊，这就是亚马逊吗？应该是吧。不是，这只是离家不远的一条小河。 我可以和你们一起去吗？至少我可以喝一口水了。真难喝。难道味道很差吗？看看他们往里面倒什么。是的，再看看他们喂过些什么给我们吃吧。我们都病了，这已经没什么可留恋的了。我们得搬了。河流曾经可以对付人们扔给他们的杂物，但是现在污染太严重了，根本没有足够的时间清理污染物了。 情况越来越糟了，事情总不见好转，渐渐的我会窒息而死，谁要吃了我也会死的。可是如果这儿水脏，为什么不到上游去呢？那儿没有下水道，不是吗？好主意，跟我来。哦，我们怎么逆流而上呢？别急，跟我来吧。嘿，苏西正在追我们呢。 你找到一口天然喷泉了，你们看看，这儿的水纯净多了。大地母亲耐心地过滤着这儿的水，去掉杂质，加入矿物质以及其他有益的东西，清澈的水晶。我感觉好多了，这才是生活呀！哎呀，你能尽情喝了，这儿的水多好啊，太美了，美得让我忘却一切烦恼。 那么新鲜，尝尝吧，奥利。水多么神奇，一切生命的源泉。水是我们宝贵的财富，动物和人都不能缺少它而生存。水是不可缺少的，我们要节约用水，要保护它，不要污染它。这其实是非常简单的道理。